大家好，我是黎明，在这里跟所有的台湾朋友问声好，祝大家生活愉快。在今年2019年12月14号，我的第一次在台北小巨蛋个人演唱会，将会在当天，我会有机会在台北开我个人的第一次演唱会。为什么不停说第一次呢？因为对我来说是一次很难得的机会，也希望这次可以用我最好的表现送给所有的台北观众。谢谢。12月14号，台北小巨蛋，到时候咱们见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你的爱还在不在？你们好吗？好热啊！我们准备很久一段时间，然后今天第一次站在正式的舞台上面，就是表演给大家看，然后。对 ，OK。好了，不说那么多话了，我想把话留在金曲奖上面说。